现在要卸妆洗澡睡觉了，想跟你们分享一下我一款眼唇卸妆液。从它开始打板设计的话就已经在开始用了。它这个卸妆液的话可以跟这个香奈儿去做一个对比，因为我眼睛属于那种很敏感的，所以选定一款之后我就不怎么去换它。它是采用的是一个青葡萄紫的，就是温和度和它的一个卸妆能力就非常的好，我是觉得它是可以跟香奈儿去做一个平替的，因为它真的是属于那种不辣眼睛，哪怕你是贴了假睫毛的话，你都是稍微敷一会儿它都会卸得很干净。嘴巴的话，因为我今天晚上刚刚回来的时候就已经擦得差不多了，因为我这边贴的胶是就类似于大家嫁接睫毛的那种胶，但是都是已经弄得还蛮干净的。我后面这一段的话是有那个接的睫毛。今天晚上就是直播，然后就嗓子有点疼，可以讲话的话声音不是很大，你看就是再去敷的话这个眉上里面也都没有很多脏的。